轻轻的，我将离开你，请将眼角的泪拭去。漫漫长夜里，未来日子里，亲爱的你别为我哭泣。其实我这个特别通俗，来来，轻轻的，我将离开你，请将眼角的泪拭去。耶、晚风轻拂澎湖湾，白浪逐沙滩，没有椰林缀斜阳，只是一片海蓝蓝。什么什么那个外婆的澎湖湾，这都是外婆澎湖湾，我倒是会。晚风轻拂澎湖湾，白浪逐沙滩。哎，这挺好。没有椰林缀斜阳啊，只是一片海蓝蓝。因为这个歌，我已经当选二人转协会副会长了。他们说我唱的可有那东北味儿了啊，特别好听，特别好听。唱的我唱没他们俩唱的好。您客气。花的心藏在蕊中，恐怕花期都错过。你的心忘了季节，从不轻易让人懂。是吗？就唱过两句花心，但是捣乱我那根本就不是歌，因为从小。但您那个洗脑比他那个程度要强。我特想听你唱。那你先告诉我你的初恋是怎么回事？我想想，我还真会两句原来。是头句什么来着？花的心。花的心藏在蕊中，恐怕花期都错过。我还会那个了。轻轻的，我将离开你，请将眼角的泪拭去。你的心忘了季节，总不轻易让人懂。见过的对，唱得好，对，唱首歌。看那桃花开，我在这儿等着你回来，等着你回来把那花儿采。好，别唱了，快别忘了啊，别忘了。我在这里等着你回来，等着你回来看那桃花开。嘚儿啦没摇眼摇，嘚儿啦没摇眼摇。别往下唱了。你就这嘚啦，这就错了，知道吗？什么玩意儿？您这一句都不对啊！这个，我在这儿等着你回来，哎，等着你回来看那桃花开。这么唱，我在这里等着你回来，哎，等着你回来看那桃花开。嘚啦，哎，喂，这不幺二幺啊！再来一遍啊！我在这里等着你回来，等着你回来看那桃花开。行了。怕我自己会爱上你，不敢让自己靠得太近，怕我没什么能够给你，爱你也需要很大的勇气。坏人道歉是这个吗？对，只怕我自己会爱上你，情非得已。行，那拿什么来改？拿命。哦，您什么都行，您什么都行。大鼓，拿大鼓改啊，西河吧。西河大鼓是河北省河间发源的一种鼓曲啊。行嘞，他一唱起来应该是这个味儿的啊。我要唱不下来，就是因为没看清楚啊。不敢让自己靠得太近，怕我没有什么给你，爱你需要很大的勇气，只怕人自己会爱上你。三，哎，行，就这样，就这样，真需要很大勇气啊！这个那是啊，曾经年少爱追梦。心只想往前飞，行遍千山和万水，一路走来不能回。
刘德华是大家都熟悉的一个香港演员啊啊，影视歌三栖明星。哦，他的很多歌曲脍炙人口。对，今天就请您欣赏刘德华演唱的《西河大鼓忘情水》。嗯，怎么西河大鼓了？真有鼓。曾经年少爱追梦，一心只想往前飞，行遍了千山和万水，一路走来不能够回，给我一杯忘情水，换我一生，那叫不伤悲呀。送你送到小村外，有句话儿要交代，虽然已经是百花开，路边的野花你不要采。能唱一首邓丽君的歌，那种感觉绝对你们没听过。我就会几句。送你送到了小村外，有句话儿要交代，虽然已经是白。